东宫的官员在这长安城里也是需要躲的吗？让开。你在长安街能够当众修理兵曹，你在怕什么？原来是你，你跟踪我干什么？跟踪你？是你撞了我？你想怎么样？东宫的人没有归顺，为什么还能自由出入？与你何干？干什么？有人来了。你这什么表情？搞得好像我欺负你一样。即日起，由府兵把守城门，严查进出。是。要不是那个小子，此刻我们已经出城了。另寻他法吧，先折回去。走。看来魏玄马今日是铁了心要睡到天黑了。望杜先生海涵，家父近来身体抱恙，实在不便见客。你父亲不是身体有病，是心头有病。家父这脾气旁人说不得，晚辈替家父向先生赔个不是。淑玉，你可有兄弟姐妹？家乡有三弟一妹，陪在母亲身边。儿父如此执拗，如凌云之目，过刚毅者，他若摧者，覆巢之下焉有完卵？只怕可怜了你们魏氏。这其中的厉害，难道你心中没有权衡吗？晚辈明白。明白就好。你与我义子好读，年龄相仿，他是一个做事有分寸的人，你可以与他多往来，见到他就如同见到我。我这么说你能明白吗？李世民的府兵，难道魏先生？先生，杜先生留步。晚辈会极力劝说家父的。孺子可教。这枚鱼符是殿下特赐于你，从今以后你就是我们太子府的人了，可以凭此出入宫门，随时来见太子与我。李建成、李元吉谋逆一案，首恶已诛，太子殿下向圣上请旨大赦，其余人等只要主动归附，便可免罪，概不追究。这个太子可真是宽宏仁厚啊！是啊，有这种太子，是我们百姓的福祉啊！成哥。刚才果然是你，抓到我了，可以拿去加官进爵了，是不是？你为何会如此想我？无论何时我都不会。那你为何要投靠杜如晦？
回答我。阿爷是太子谢玛，如今东宫生变，魏家已危如累卵，随时都有倾覆之忧。我如果对杜先生冷眼相待，我如何救我的阿爷阿娘？不过长哥，这是权宜之计，你要相信我。我现在谁都不信。长哥，殿下已经下令了，凡是主动归附者一概免罪。我何罪之有，要他来宽恕我？你没有罪，我也没有罪，大家都没有罪，所以你要相信我，我陪着你一起去。现在谁都陪不了我，我阿娘死了，他们都死了。长哥，走了，渔夫。他多半是想请渔夫混入宫，他回宫做什么？阿石勒部向来诡诈，屡屡被蒙，不可以常理度之。恐怕近日的几场异动也是他们所为。今日晚了，你们先回去吧。是。殿下，陛下命臣将太子之玺给殿下带来了。阿娘惨死，东宫罹难，这么多人的血，别是为了这样东西。先搁这儿吧。
若无其他事，就先退下吧。微臣告退。好像有情况。长哥，出来吧。你知道我在。你瞒得过别人，瞒不过我。我已让他们记下永宁郡主一死。你杀得东宫血流成河，为何愿意现在放过我？是终于良心发现了，顺水放个人情，多少安慰下自己被罪恶感折磨的良心，还是因为我是一个失去郡主身份的女流，不可能对你造成任何威胁。长歌。